来，一二三，一二一二三，哎呀，一二三。我的家就是你的家，我又不是男的，是叫苏佳明吧？搞过对象吗？七月喜欢你什么呀？你喜欢七月什么呀？我最喜欢的人都在一起了。如果你想让我留下，我就留下来。这些年你就是这么过来的，七月。你是什么人？可能佳明不知道，那我还不清楚吗？七月和你一样，都喜欢他。有什么可装的呢？那就说你也别装啊。你为什么逃婚？先逃的人不是你吗？七月，对不起，没关系的，我们长大了就会好了。我们都长大了，但却都没变好。我有自由自在的生活，和你一样。你想去哪就去哪，想去多久就去多久。我们不是说好了要交换人生吗？我恨过你。我也只有你。